吃的。你慢一下，我来的。又来了，这个逼！你这妈吃的游泳吗？陈梦，跟你混一下，我回去补一下，没状态了。这个人什么情况？回去一下，回去一下。我也回去补，我没拿呢。我操，这个人什么情况？刚才？这人好多啊，这都可以死。我以为他跑了。我是你半夜时的灵魂。拉过野吧，天佑，我正好回一下吧。干他，你那没人。熊猫过来了，兄弟。四处乱看。陈梦可以来上，马上六了，这边加入治理。啊，马上加入治理，马上马上。他帮不出。他只有一个大老板，不是方人。嗯。两个冰六，只要不被杀死的话。妈，马上马上，我去补一下。妈妈上了。他来耗我血，想斩我了吗？我没拦着，我没拦着，我去补一下。他们上路来了三个，没把我杀掉，变成假眼用了。然后我还把杰森给杀了。查着过去，小心点。给杀上了。他们分最高的死两次了，这级别太大了吧？你让我怎么整？分差不多就五千多的。但咱们逼疯高冷啊！他七楼不是很高吗？他没怎么打路人，但是他分好像就五千八九吧，我不清楚。啊？他打职业就没怎么打路人。我绕一圈，哎，陈总，我绕一圈。哎，上路还可以来啊。我十秒又大了，这三次经济是真废了。啊，算了，我一会儿自己再杀。他肯定不知道我大有那么快的，他一会儿肯定很惊讶。啊，玩会儿。他肯定很惊讶的。哎，操！一个土猫把他救了，他骗我一个大，这垃圾土猫。上路应该有仙影的吧？我在想他肯定很惊讶，这末日大怎么好那么快，八子就一个土猫分了他，太大应该也好了，他没有动我的，那土猫在右边。你这么快把他打？我感觉好像挺快的。马上就好了，130秒，李大刚才好了的话，他现在应该有大了。他对，差不多了。我大最低130秒，李大100秒啊，他大130秒，多30秒。我先憋疾风，马上点睛。
三百点名，我就答应了。我是你半夜时的灵魂，带来末日。有点难，因为他可以解的，他 T 可以解的。沉默在这个位置，沉默小心。我知道，我知道。哎，这个逼，你妈的，你跟我抢钱！我跟我抢钱！白血哦，中单的了解。能不能给口水啊？我吃个怪。可以呢。大地在燃烧。三级土猫。兵团。是把大的狼给打了，不是我，找狼找了半天，终于找到一个还是小的，这个只能看录像看一下谁是最会获得。我方中塔需要支援。直到坠入。炼狱，一只狂暴。我是你半夜时的灵魂。行，你给我加个秘法，我有二连。炼狱，一只狂暴。妈，怎么是石头人啊？抱歉，天天碰石头人，我打野去。要不要我逼近塔呀？你看着办。天都来，天都来，怕个大塔。哦，我好像有点浪费。算了，杀了就行。上位。直到坠入地狱。带来末日。狼之魔火。之火更加灿烂，杀人拿钱。我操！狂跳了！下毒！之火随我肆虐！等我等我！火坑之子，回去补个蓝。那么马上有大了，大地在燃烧，我是你半夜时的灵魂。这土猫疯了，上路一直想杀我，一直没杀到。跳度可以稍微大。直到斧王上去了，跳到的斧王。我是你半夜时的灵魂。我操！我只是干了一个土猫，又来三人组。太过分了，对面。上河道有眼的，这是把我做保镖。
手，噬魂恶魔已经饥渴难耐。光芒四射，王在上，推一下。夜眼建筑全面加固。人间地狱，我方上塔需要支援。人狱一起狂吧。我方下塔需要支援。哎，绝对我干屌啊！老子有狼，妈的跟我打！我方下塔。哦，很兄弟。我方下塔需要支援。好啊，没宝石，我们也。去吧。敌方中塔已被摧毁。直到坠入地狱。Is mine。又有大了，沉默又大了，怎么讲？上路应该可以吧，我有大了。妈，防没了头，我操！没事，我有大了，他头是秒不掉的。他们往上靠了，他们上路想打，需要支援。接受风铃，我车关上了。中塔需要支援。杀的人还不好走，这个土猫。好，给大吗？啊，停船了！啊，西巴，老子被吹起来了！这棒子真是万恶的棒子！来吧，试试我的地狱之火，带来末日。哦，怎么那么淡定啊？一直在那打拳。恶魔已经饥渴难耐。我去把下塔推了，我下塔不推的话，好难进他们这边。大地在燃烧。不行啊。比剑圣大，剑圣就死了，但不给金蝉打，金蝉要那个要干我的，要决斗我。人间地狱，冷却之地狱之火，随我肆虐。杀不了他，不会出门的。啊，他还是真敢出门，不过防着蹲他可能有点危险。我跳了，准备。就知道，妈的，这胆子他妈太大了，一看就是知道有人蹲。开大杀了他。Oh.
炼狱已经荒岛，直到坠入地狱。夜眼建筑全面加固，撕裂你的咽喉。我方中塔需要支援。我是啊！现在有现眼，我操！我不回血的。人多，四个，别动手。沙拉也跑不掉了。他们在上杀我，没找到我。来看看没有？剑是没大的。给技能，给技能。干哪了？敌方上塔已被摧毁。随我肆虐。我方下塔需要支援。我方下塔需要支援。在燃烧，我方下塔需要支援。哎，这里有眼吗？有没有秘法？刚是哪里有？我方下塔需要支援，我方下塔已经失守。我是你半夜时的灵魂，闪烁匕首。没去找人去，应该找了一个斧王。斧王这位置不是死吗？是我的经历，哎呦我操，哎剑圣别斩我，剑圣哥别斩我，操，被爆蓝了，没法子打。我方下塔需要支援。Monster kill。我方下塔需要支援。我操，老子正好没攻击力啊！送点攻击力可以啊。送你得了，得了十四。三，就这个意思。哦。送我攻击力，我最屌的一次是有一个人送了我五十多点攻击力，他就是一个先手控制了被打死了，笑都笑死了我。他怎么看见你的？我操，没劲啊！不知道啊，应该是在这个这哪个位置吧？这个位置吧。嗯，召唤快绝了。半夜时的灵魂，地狱恶
谁不咯？好啊。谁吗？皮神，天使妖说下盘继续排，看那样子好屌的样子，看他排到排。就是下一局不一定能排到他。我应该排到。我觉得分段能排到的人很多的。不是你耗 KDA 应该比较高的，容易排到高的。不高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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真不高。我自己好知道。哎，这边一个迷路的建设。我方下塔需要支援。我操！有眼有眼有眼，哪里有眼？操，干他！这个逼老喜欢讲我。我方下塔需要支援。你别打，他应该死了吧？又被反补了。不被支援了。下塔需要支援。说的好像不被支援就能杀掉他一样。被直接一大四个刚才那个位置，哎，有道理啊。我方下塔需要打中吗？有狼啊。打中吗？哦，不太妙，不太妙，他们好像来了。接着跟我说投了投了，他们好像来了。带来末日。啊，对面真投了吗？别骗我。哎，来了，他们来了。哎，开悟了，被我过了。我来吃，我操！你刚不是看到他头顶了吗？哎，我想去当个演员。这黄已经落单了，还在这里跳。啊！哦，有针眼，妈的！这中间是有针眼的，没对位置，以后带个宝是吧？我是你半夜时的灵魂。啊！直到坠入地狱。他们抓单还是挺厉害的，兄弟。打集团的都打不过我们。在燃烧。你准备换？哇，这反应！我玩全职以后，哎，别说他军团有决斗，到时候把我决斗什么黄猴子，还是有容易死。没事。怎么杀你啊？我有大的，好不好？全部一大，我就把剑圣或者召唤给大了。你说的好有道理。啊，被爆了个蓝。你想水喝不？来一口，来一口，来一口，有焦土和蛋，有焦土和蛋，有，哎呦，放了棒子，算了，他棒子了，走一走，走一走，他棒子马上就没了，还差的，要不推吧，打完吧，棒子三四十秒，棒子没了，棒子三四十秒，推上没，棒子推了 BKB。
之狂暴。啊！先生不在，他们敢打的话，这里有眼，不过好像是不是？还真他妈有眼。撕裂你的咽喉。哎，娜达，你怎么分越打越低啊？在燃烧，这是个悲伤的故事。关键是看你打的还挺屌的，为啥分越打越低啊？他爹要走了。不了，打不过啊，他妈的，敌人太厉害。这个是，我今天也是他妈的，剑圣把我都吸成狗了，对敌方剑圣。啊你妈了个逼！哎呦，哎真，我操！全部都中，全部都中。不能犯任何错误。啊！再跳一次。永远听不到声音。发现说一堆没用的装备，就应该堆护甲撑肉的。实力划水啊！我在这里。我实力划水啊！我说我的实力划水，我才是实力划水。哎，跳刀跳到哪里去了？也杂七八妈的看到了这，他肯定是买东西去了。妈的，这眼开了，生命危险。你妈吃了屎吧他！上面什么也没有，换下来点了狗烧的，然后过来了一个，先把眼拍了，什么都不说，我先把眼拍了，拍个眼，你们看着办。这也是他们想打我、想杀我的一个契机。有圈套，我见人就上了。妈的，我不放技能，一会儿就放不出了。哎，觉得我啊，有护甲。啊！你们在追人啊？因为我在看他。你们推！哦！我操！他弹我身上，第一下把我打晕了 ，F 都按不出来。操！对面那群骗子，强行狙击。我以为剑圣死了啊！干活好痛啊！他俩躲在泉水，一直等大没了出来，给了我个无敌斩。我其实就是凑点敏捷的。好深渊啊！等你复活给你打个盾。好、啊、噬魂恶魔已经结束。 Regeneration 结
在燃烧，炼狱已经荒茫，对，我们好像松着松着要松回去了，这房他妈，这房他妈不减肥哎。我方中塔需要支援。他们在中的全部的，我觉得中间可以接一波。我方中塔需要支援。啊！我疯了，不见了！妈的，点歪了，吃了一速管，要多少？10%，还可以，跑跑快。哎呀，你怎么跑嘛？你怎么跑？你怎么跑？你跑！我偷这偷东西了！我操！对面他妈盾都打了，抱歉。需要支援。他们来野区了。宝石，什么宝石？那盾呢？不想打他。黄铁哥。他交给你们了，我去搞后排。我看能不能承包到。怎么？哎，这还是送攻击力的。哇，皮神真的太过分了，天想这个装备就是。真是太绝了，太绝了。我方上塔需要支援。简直绝情。我方上塔需要支援。夜野建筑全面加固。我方上塔需要支援。又爆偏身大腿了。又爆娜娜大腿了。怎么好像是爆小鱼人大腿？敌方下路兵营已被摧毁。敌方下路兵营已被摧毁。敌方中路兵营已被摧毁。敌方中路兵营。准备要出来轮一波。我不想被后两个。敌方上塔已被摧毁。敌方上路兵营已被摧毁。我方上塔。啊啊！他找我蓝田。哎。我方上塔需要支援。妈的，你干脑子！有大有大，知道。我方上塔需要支援。我方上塔需要支援。哎，他们买过10000个。怎么埋伏大战？就看谁他妈先死完。我等级炮，他开了风铃。啊！哎！啊！把棒子打了，再说人好像要死了。一切可击。我操，不会被一波吧？已被摧毁。
我感觉刚才现在这个位置的话，我们要被一波的样子。有那么点可能。还好现在我们还有一塔，还有符文。我靠，对面怎么推？我方中塔需要支援。我靠，真他妈打得要赢那样的人。全面加固。我方中塔需要支援。大爷！哈哈，我是哪来？等我活吧，别再被抓了。感觉他们会滚雪球的那种。没事没事，这个远程兵营了。我去打了，你打得掉吗？900道具血啊！啥问题？我感觉你是打不掉的。干嘛？打个盾吧，盾好没有啊？保持保持。花了吗？盾打了这么久了，应该摔了。这还有个野吗？哎，对面还真想一波啊！我们你就都买不活，因为我们走一下，走一下。我方中塔已经失守。这是为什么变成一匹马了？你那也能听到这音效？哎，别接团，别接团，等一下，除非我们打先手，接团。我有大的，可以打的。我可以先手。把剑圣秒了，其实好打。剑圣没避，他没分身的，他直接秒掉了，可以。我反正大兵就给他。他一点盾刷了没？不用了，直接把剑圣碰到就死了。感觉盾刷了，我擦，我跳，没跳下去。哎，我不在，我再跳一个水。我感觉盾刷了，有经验的，我操你妹！哦，说的跟真的一样，我们一起跑过来了。你这样说的真一样，把你们骗过来啊！哎，我们越打的感觉是很小心啊，就是怕被一波啊。对面是想秒我，我看出来了，不能给他们任何的机会。剑圣第一时间肯定放不出，肯定放不出大的，我有大的，他一点点刷不过来。啊操！几分钟刷呀！我操！这时间没有。三五四零，操！那不是还有两三分钟？哦，一两分钟，不错。剑圣在出影刀。这有声音。它上面好像是有声音的。好，700多的吗？不是真眼，不是真眼的话，那应该是有人有宝石。我们必须等个盾吧，感觉稳一点。反正盾也是我们的。我觉得可以开户打个先手，直接跨个把剑圣大了，直接可以打了。他没什么分身，什么都没有。知道又买活费。我能吃很多技能的话。只要帕克牵手把剑圣大了就可以赢了。走，那开五百，我跳上去吹技能，死了买活费。钱归我了。我操，还没刷，老子不能忍啊！不是还有一分钟吗？现在是44分钟。直到最终地狱。我也可以买活了，好像。
哎，剑圣出来了，我吃了无敌斩了，我准备。有宝石没有啊？宝石在哪里？我吃了。我三秒满活。剑圣这波是废物，没无敌斩的。我来了。哎呦！哎，你们人呢？他都死了。不是，我的意思是说。我的意思是说，差个两天的时候把剑圣大住，然后我开大，先把剑圣秒了，这不亏了。盾刷了，给皮斯打个盾吧。我不要，我要盾没用。你拿。我刚以为是叫我上去吃技能，我就去吃剑圣无敌斩了。哎，啊，完了！哎，快点，给你买个活的。靠，引刀！啊哈，对面打的真他妈要赢了，我操！不是啊，等一下，剑圣活要开个雾啊，开个雾，然后看着把这个剑圣大了，然后我开炸，把剑圣秒了就打了。你干了！哎，有双倍符，去打盾去。咱们去干。来拿下宝石吧。宝石该给我。这里怎么有眼啊？是啊，这里有眼。剑圣没活。他买过活的吧？他还买过，好像买过货。全面加固。人间地狱。我方将触动超级士兵。这什么看不到？我操！为什么？故意的。哎，我帮你吃技能。哎，好难啊！操，本来好简单的，突然打得这么难啊！果然说赢就赢啊，又赚了点分回来了，可以回6900了。你能加多少？看看你能加多少？25啊，肯定。哇，25。